飓风消息：大西洋14号飓风 Nicole 明天增强到12级台风威力，也是1级飓风等级。11月9日08时在北纬27.4度，西经74度，巴哈马以东250公里，佛罗里达州东南600公里，中心气压994百帕，风力10级，中心时速100公里，每秒20公尺，时速18公里，朝西接近巴哈马北部岛屿。从昨天到今天的早上，巴哈马因 Nicole 热带风暴的靠近，发出飓风暴警告。未来趋势 ，Nicole 以中心时速110公里，风力11级，时速15公里朝巴哈马西北部移动，将出现飓风状况并登陆，因此巴哈马有强风暴雨，可能会发生山洪和城市洪水，海水暴涨。暴风圈湾外围从周三晚间开始，触及佛罗里达州东南部和中东部海岸的部分地区，也就是卫星云图上标注的区域内，将出现飓风状，伴随着巨大的破坏性海浪，强风豪雨将引发山区河川暴涨和城市洪水，必须加强防范。另外 97A 洛生成后原本有 70% 生成飓风的概率，但因从美国方向来高压环流向东南下压，导致系统结构逐渐被分解，中心气压由1003再度提升到1100百帕。到底 97A 洛是否有机会形成飓风呢？还有14号飓风 Nicole 会不会登陆巴哈马呢？首先要订阅竹先生的频道，还有关心竹先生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打开小铃铛哦，记得强烈推荐。继续完播哟。